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创举的 Creative K3 3把卡的这个高清外置 K 歌音效声卡啊。这个 K3 呢，它的标榜它是可以 K 歌直播啊，随插即用，它也是内建的电脑音效卡。那它可以支援大部分的 Android 跟 iPhone 手机。那它可以用在这个我们的手机的直播比如说17UP 这些类似的这个直播平台那 FB 这些都可以。那我们看到这个 K3 的主体呢，它是一个黑色的盒子，大家可以看到。那我们看到这个它有很多接口，那我们看看这边那接口这边呢，我们可以看。这边最左边是电源接口，一般我们是接我们的 USB 行动电源或电脑的 USB 都可以不过它是给供应的这个电也是有这个 USB 线所以你买来的时候它基本上是有附这一条线这个 USB 线还有这个盒子。那至于这个连接手机的线呢是没有附的，你要自己去买。那如果跟网络天空购买的话，我们会有这一条这个线给你这个线呢上面有一个 Mobile In 的这个孔，就是我们要找这个线必须要是4级的，是4段式的。那这边呢有红白 Line In 跟 Out。那 Line In 我们现在有这一条线，接哪里去呢？接到我们的伴奏手机，也就是说音乐从这儿进来，进到这个红白进去。那这个有个 Line Out 呢是左右声道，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是让你接到后置的那个 PA 或者说你的扩大机后面的这些设备可以输出那最右边有一个这个接地线，那如果有这个杂音的话，你可以把它接地，用铜饰接到适当的这个接地的地方就可以了，像水龙头金属类的东西。那正方呢，这边有一些孔，第一是麦克风孔，第二也是麦克风孔，那它都支援48环向电源动圈麦那这边呢有个吉他孔。吉他孔的话，一般就是跟这个前面这一个共用这个音量大小这边只有共用吉他孔跟这个麦克风2的音量是共用，那1是单独的。那再来有2个耳机孔，那波是6.3，你自己要转成3.5的话，还要自己去添购这个转接口那它这个比较让大家要注意的就是说，它这边有2个视窗呢上面有一些符号。那这些符号我们要先把它弄清楚说，那这些符号是代表什么意思？那其实呢，它就这个视窗呢，代表的是一些符号。那符号呢，这意义呢，先跟大家解释一下。第一个符号呢是这个 AD。如果它这个什么时候按会跑出 AD 出来呢？按这个左上角按键，按下去它就会跑 AD比如像这样。AD， 然后 AD 按完之后，它自己会跳11，那表示什么呢？表示我的混响量是1。那右边这是混响的延迟混响延迟，也就是说，这时候你先按这个左上角，你把按到 AD 的时候放开来，它就是 detect， 我知道我现在这个11呢，在 AD 之下的11代表是左边的是这个 reverb 的这个 amount， 这个混响量，那右边这个视窗代表是 reverb 的 delay 就像 repeat 的意思一样那这个是空间大小，应该是我们一般讲的混响量那这边呢有对照表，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也就是说，我现在先知道我现在是11，那11之后呢，我再来调回音的大小。比如说我现在调大我现在调到7，回音变大，这边也调更大。那调完77，我就不动它，这时候回音很大，我再把它关小比如说变成3633好，那这样呢，我就知道说，好，我按这个按键呢，我可以测试，让我知道现在回音的混响的量跟混响延迟各是多少，像现在是33那你如果不是你想要，你可以再调整。那调整完它就会记下来了。好，那如果我们是要看到这个符号按下去的符号不是这样的，它是 auto tune 的时候呢，它是这个
导期 A 啊，也就是说，我们刚刚在按的起档支架呢，哎，你看有个地方它是导像这样，导期 A 啊，然后它导期 A 就像这样出来之后呢，它就跳成4跟1杠，那这代表什么意思呢？表示说我们现在就要测试，按到导期 A 的时候呢，停1秒，它掉下来，跳下来跟我们讲混响量是4，左边这个，右边1杠表示这个欧多顿。电音呢是关闭的，也就是说现在电音是没有电音的。那怎么样有电音呢？要按这边有个旋转钮，它要7，好，现在大家听到，它是这边又可以是小调跟大调，好，这是有电音的。我又回到相遇的地方，好，再调。一个空旷寂静的地方，让北风从我脸上吹越。我的心也随风飞翔。好的，这是1调，啊，1调，大家山呀山哟，绵延不断远，这时候是有电音的效果。那当然，我们大家要电音的，不用电音的时候怎么办呢？这就是说，你要把这个右边这个视窗变成1杠。好，现在就没有电音了。那没有电音之后，我们再来调回音。啊，这也是个办法，就是说你先拿到这个机子之后，你就哎，它怎么有电音呢？我们不希望有电音的，或者比较少用到电音，先把电音关闭。关闭完之后呢，再按这个按键，按到哪里呢？按到 AD， 然后它跳起来，哦，现在是20，那代表是混响量是2，这个混响延迟是0。那这时候我来调大，好，调大，好，变成35。那当然，如果是99就是最大，现在混响很大了，对不对？好，那也就是说，先找出导期 A， 然后呢把电音关闭。啊，那电音如果你不想关闭，那怎么样调电音呢？其实电音一共有这个，从表上可以知道，一共24种，小调12种，大调12种。那这调性怎么查呢？比如说刚好遇见你，或者说稻香啊，那这个。你到 Google 去查说，哎，那在这一个图片的时候，我们查吉他谱左上角呢，如果说是稻香的这个调性，它会显生一个 F 调或 D 调，你再去调整，你要唱这首歌的时候，你再去调整这个调性。好，像是 C 调。好，那你如果要唱电音，我们刚刚讲过，你就调成1横杠表示负，没有用到。好，那这再那 AD 啊，所以这边能够看得到就是这2个。AD 跟导期 A 啊，一个是回音跟这个，你先按哦，现在是这样，导期 A 好5 1杠表示混响是5，这个电音呢是关闭，然后再按 AD 好，再好它是3 4啊，表示说现在混响是3，那我们就把这个示范一下。那当然还有高低可以调啊，高低可以调，会加强电音的效果啊。如果觉得电音，我们笑着，我们抬头望天空，星星还亮着几颗。我们唱着世界的歌。懂得相互拥抱，到底是为了什么？因为我刚好遇见你，留下足迹才美丽，风吹花落泪如雨。好，就是要这样子，那你就可以顺利的进行这个你要的回音的调整了。好，那在这里呢，我们还要跟大家讲的就是说，这个。如果我们要做变声的时候呢，就不一样啊，不是这2个符号了。这时候呢，我们的专属按键啊，刚刚那个电音欧多顿跟这个回音是没有专属按键的，你必要先按左上角去切换。那这里有一个变声效果，它是什么呢？导期 P， 好，现在导期 P， 好55就是没有。那如果数字越大，它变的声音会比较尖锐的声音。都是越小就会比较厚实啊，这是变声，那可以按掉啊，重新按掉。
好，那最后我们讲，现在有回音比较大，我们把回音关小一点啊。最后讲呢，我们这边有几个按键，那几个按键呢，这边就有个监听开关啊，监听的这个效果开关，混音开关，混音的这个效果开关。一般4个全按的时候就是 K 歌的时候，那我们如果这个关掉，这样是所谓的聊天模式啊，聊天模式。那如果我们必须要这个有闪避的话，闪避可以进来，这个就是闪避了。也就是说，你唱歌的时候呢，它这个背景声音会变小声啊。比如说你这样讲，因为不想分离，因为刚好遇见，有没有？这样我讲话的时候呢，这个背景的声音就会变，这个伴奏的变小声啊，这就是闪避。我会记得你。好，那如果你是要听思录干啊，听思录干，那就是所谓的你听到回音啊，就这样，就是听思录干。你听到回音录下来是没有回音的，那听思录就是这样子啊。那这个是大家比较常用的。那再来呢，就是最后我们要跟大家讲，如果万一你这觉得说，哎，好像这个机子有一点奇怪，你无法控制的时候，你就长按这个左上角，按住不动10秒钟，它会回到原厂设置啊。比如说我们现在按下去，1、2、3、4、5、6、7、8、9、10，好，你看导7 F， 啊，导7导 F， 也就是说，现在大家考虑，那我再来放开。好，它边2个横杠，2个横杠就是代表回复到原厂设置了，啊。我们刚刚讲导7导 F， 这就是你长按之后它就变这样，啊。那现在我们现在把它放大，啊，现在把它放大，啊，就这样，现在回音又回来了，有一点回音了，啊，有没有？现在又有回音了，回音现在43，啊，那这样又恢复到。啊，所以刚刚讲那个长按10秒，它是会出现这个导7跟导 F， 就表示回复到原厂设置。好，那以上呢就是我们简单的说明。那详细的使用办法，还请大家看到这个 K3 上面的这个使用的说明表啊，一些设置啊，大家可以看一下，那就可以更了解啊。以上就是我们仰望天空简单的介绍，谢谢各位。